从浏阳石柱峰的峡谷山涧汇聚而来，秀美的唠叨河蜿蜒流淌，陡折蛇形汇入湘江。但唠叨河不只有秀美，滔滔河水奔流而过，为沿岸注入新的澎湃与活力。唠叨河畔，一场时尚休闲的户外之旅即将开启。如果你想体验竞速的魅力，卡丁车挑战赛可千万不要错过。发动机的轰鸣声随着速度的变化而起伏，风从耳畔呼啸而过，尘土飞扬，在身后留下速度的轨迹，贴地飞行，做一场酣畅淋漓的赛车梦。如果说赛车是一次速度与激情的碰撞，那么骑马则是一幕时尚与优雅的演出。古往今来，纵情马背、肆意驰骋的马上骑乘，让无数人心驰神往。和马儿来一次亲密互动吧，跟着马儿的脚步自在奔跑，策马迎风，做自己的骑士。河的两岸还建成了许多开阔的体育运动场地，棒球、足球、篮球，人们在运动场上尽展英姿，肆意奔跑，绽放运动光彩，喝彩声和加油声此起彼伏，为城市增添青春活力。到了傍晚，天色渐暗，但唠叨河沿岸的活力不减。在城市近郊，三两好友相约露营户外，在草甸上支起帐篷和桌椅，或是喝着清茶聊聊天，或是弹着吉他放声歌唱。放眼望去，湖光山色，美景如画。千百年来，唠叨河不舍昼夜的流淌，用自己的方式书写青春与灵动的篇章。闲暇时光，你也和我一样，来感受唠叨河的澎湃与活力吧。